哎，大家好，我是亚威小 Peter。今天呢，就是2024年的1月27号，礼拜六的，下午呢已经是傍晚，已经5点钟了哈，夕阳西下了哈，现在差不多那么今天礼拜六，我在微信那里呢看到朋友圈呢，有些人呢就说，今天呢就是洛杉矶的蒙氏丁胖子广场那边呢，就有一个活动，就是说，农历新年的之前的活动吧，估计是明天呢，就是2天3天左右吧，就有这个活动。那么我呢，就是既然今天呢，礼拜六了哈，没什么地方去，也不想去喝茶了。那么看到这个消息之后呢，那我就开车半个小时呢，就去了那个丁胖子广场，那边那边呢，都是还是，看上去还是挺热闹，挺多人的哈、哦。毕竟呢，现在呢，就是丁胖子广场那边呢，也是很多那个走线的中国人在那边，住，所以呢，多了很多很多的中国人哈、哦。他们来到这里呢，那就起码呢，有这个活动啊，就是给人一种感觉，就是哇，真的是国中之国了哈。真的是好像是，回到了中国那种热闹的场景啊，所以给人一种呢，就是欣慰啊，我其实也挺好的啊，所以我看了一下，那边呢也有很多美食这类东西，当然我刚才呢也是趁那个机会呢，也是拍了一下一个节目出来的啊，拍了大概20-30分钟吧，那么我已经分享出来了，那有兴趣的可以看一看啊。虽然，没有什么很特别的一些，看头啊，就是那个，但是这个是很真实的啊，并不是说要拍得漂漂亮亮才是什么，因为毕竟我们不是什么，什么，那个，那电视台嘛，这个、我们属于我们自媒体的啊。凭着自己的去拍一些视频，那么从那个个人的用个手机来拍的一些场景啊，就是啊这样走了一圈，就在那个华人区那个活动那个地方走了一圈，那么就是啊就完成了这个拍摄的任务啊，是属于个人的一些拍出来的东西啊，就人很多。所以人碰人啊，那么今天那种场景呢，就给我联想到了上一年呢，我到去旅游的时候，很多那些国内的那些一些旅游景点呢，他们随便的一个类似这种的一个商业啊，还有商业区还是美食区吧啊，都比我们这个丁胖子广场这个活动搞得有声有色啊，毕竟。真的，在中国，就是哪怕一个小地方，它的规模都比，在洛杉矶那个丁胖子广场这一边搞得，隆重一点了哈。就是，而且美食特别好吃，各种各样的美食，特别到一些少数民族啊，一些地方啊，那真是，你想吃什么都可以哈。那么我去那里呢，就是看就是羊肉串，还有呢这牛肉串呢，还有那个什么新鲜烧烤这些东西啊，其他就是饼干啊，就是很一般一般的一些东西在那里，而且那个礼品呢就是一个福嘛，中国有一个福嘛，红色的嘛哈，那么也很多人在排队，反正是免费的啊，那么也有一些就是。什么粉粉面这些东西啊？这里17块美金，18块钱美金。那么我们国内呢也是17块钱，18块钱人民币啊。所以那么就是应该每年都会在农历新年之前呢都会有这个活动啊。那么也洛杉矶也不只是就是蒙氏丁胖子这个区。还有就很多，一些区域吧，都会办这些节目。你要是想去，体验这种中国人的过年的这种节日气氛呢，那么其实呢，都还是很多地方
可以去，也不远，也是在周边哈。因为我们华人住的地方呢，就是有些分散啊。当然是那个蒙市那个地方只是老城区，那还有一些新的一些城区也有华人在那边住，也是就也是类似这种活动嘛。反正这种活动呢，它一两天也有主办人嘛，那么里面那也有很多摊位，也有推销，也有产品的介绍，还有美食这些东西，它也是收钱的。这个其实也是不亏本的，所以，就我还是挺好的，反正也见到老外啊，老外，但是不多，但也有，这多数的都是墨西哥人，在那里逛街的多，那么他也对我们的一些，羊肉串的这些哈，就是也有点兴趣啊，反正是中国人的节日啦，是吧？这个东西，所以呢，那他们也是，对我们中国第二经济体嘛，哈，肯定是不一样的一个看法了。毕竟我们中国人嘛，是吧？勤奋啊，那么而且我们中国人呢，就是顽皮不啊，反正也是良民吧。我们中国人到海外呢，通常呢，大部分都是良民，比较勤奋，不惹事啊，一般都不惹事啊，比较好管理啊，所以呢，就是都比较受国外的欢迎的啊，因为你拼命的想挣钱嘛，是吧？那你绝对是不会说流浪街头嘛，给社会造成一些不好的一个负面嘛，负面影响嘛，所以我们中国人呢是正面的，啊，正因为如此的话呢，那么现在呢就是好像那个农历新年的哈，那一天呢，就是加州那个这个一个法定节日，就是农历新年呢都是放假，那么也是我们中国人的自豪了啊，这个老外就是整个可以说加州这边的人都放假哈，就是，所以就是我们也很开心哈。虽然那一天法定节日是我们每天有时候，因为我们做的是什么呢？就是零零散散的功能啊，我们想休息，但是对法定节日来说还是意义很大的，就是等于礼拜六、礼拜天嘛，就等于两天都是法定的一个休息嘛哈。所以，那么在纽约那边呢，也是农历啊。就我希望呢，就是在美国多些州哈，能够认可我们这个农历新年的哈。农历新年对我们中国人意义很大的。你看，在国内不是一到了差不多春年都要回家乡过年，回家过年的嘛，就等于是春运嘛，现在估计现在也差不多了，就等于下个月9号吧，就是农历新年了，就龙年了哈。那么我也有啊，我的家里人啊，都是在国内的，都想我呢，就是能否回国去过新年呢？那我算起来还有多少天呢？还有10来天左右了哈。现在其实像买飞机票很容易的事情，也不贵。也不知道为什么现在的飞机票不怎么贵，大概你要买票大概都是可以800块钱、900块钱美金。就说你就今天去订的话呢，那过2天的直接可以飞，很方便，是吧？那个国际机场是有10来个小时，其实也不怎么远，就是在飞机上你睡一觉就 OK 了嘛，10来个小时，是吧？所以虽然隔着个太平洋，但是现在现代的工具飞机啊，不像坐船几个月啊，也你几个月才能够。到中国，那么现在10来个小时也真的是很方便的事情，所以现在我还没有决定哈，
但是呢，国内今年呢，听说是比较冷一点了啊。但冷一点呢，也有一个好处，就是等于是有节日气氛嘛，哈。关键呢，就是所谓节日气氛，都是跟家里人团聚在一起，就有这个机会多点团聚是最好的。你没有这个机会啊，你想家呢，也是真的是，心里也有点不舒服的哈，真的就等于现在在美国这些华人很多华人啊，70%的华人嘛，就是都真的是新年呢都很想能跟家里人见见面的但是这种原因那种原因就不能够见到而已所以反正今天呢我呢去了那个地方呢也比较开心的话就是那么这半个小时车程吧，大概明天也是礼拜天，明天也是洛杉矶礼拜天，但是今天去过一次，你不可能明天又去那里看的嘛，除非你真的想很喜欢真的想热闹热闹，那样就不一样反正今天的意义也很好吧，也有一种收获在那里总算拍了一个视频出来就是给大家去看一看那个蒙斯丁帕子广场这个场景所以你要是这边的人呢，或者没有今天不是休息的，还是在工作的，那么有时间也欢迎看看我拍的一个视频就是那个样的那么国内的呢，就是也知道丁帕子广场就是那么一丁点的地方，但那个地方很出名。今天呢就跟大家聊这么多了，反正我回到家里了，就是把今天的一种体验，就是跟大家聊聊天谢谢大家，拜拜，谢谢大家关注我 LV 小 Peter 的频道，谢谢，拜拜。